日前，苏打绿携全新创作大碟《秋故事》亮相北京举行发布会，众成员纷纷以红妆造型惊艳亮相，喜庆十足。为庆祝发行新专辑，当天张悬、蔡依林、张惠妹、孙燕姿、莫文蔚等乐坛天后透过 VCR 隔空祝福，见证了苏打绿在圈中的好人缘。而现场，那英与萧敬腾两位神秘大咖也先后意外现身助阵，成为了发布会上的一大惊喜。最近，王菲、汪峰同时间宣布各自的婚姻告急，震惊娱乐圈。而与两人有着亲密关系的好友那英，当天无疑成为众矢之的。就连主持人黄子佼也不忘现场就此事调侃一番：“因为你其实最近蛮忙的嘛，你忙着安慰别的朋友啊，是不是？然后你今天啊，没事，还叫什么？”娇的一句玩笑话让听着云里雾里的那英恍然大悟，虽然话题并未继续，但说者无心，听者有意。记者们不禁疑问，那英忙着安慰的那个人是指王菲还是汪峰呢？发布会当天恰逢北京的阴雨天气，原来是早有预兆，雨神萧敬腾又发威了。即使仅担任当天的助阵嘉宾，也让被称作是晴天娃娃的苏打绿就此占了下风。我们刚才来说啊，就是如果上一次我们萧敬腾让了我们，所以这一次就是我们让了萧敬腾，我们平手，对，一人一次。我们曾经同台的时候，我们赢过。东兴娱乐整理报道。